早饭想吃虹桥糕团。朋友，我在帮你讲一遍，这是虹口，不是虹桥。虹口不一样。大叔早。马虎姐。嗯。四川北路往南下，历史的墨香在这里一点一点散发。我试着将脚步放慢，苏州河静静流淌，品味百年底蕴开出的繁华。我从世界会客厅出发，沿外白渡去乡下，看明珠闪耀在东方。拍照漫步，走在小马路，老厂房的空气香，来自虹口历史的温度。搿搭是虹口，放了个虹桥，辣搿搭白相真的没有腔调。四行吃个汤团和小笼包，再到虹口游乐园里想要啊哟。飞机上听着的老氧气，再看看老码头上的岁月传奇，不知不觉就走成了电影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可欣。大家好，我是张子怡。我们在上海虹口酱园弄给大家送去新年祝福，祝福大家龙年大吉。那么纸片要从哪里出发，琳琅满目，只要手机划一划，把专辑轻车熟路，特别没有的小的前往五路虹口，刷新的美食新京都。走在了北外滩，高楼城际新标杆，一个两个三个商场逛也逛不完。新米空阿弥陀，一样不能少 City Wall 华山海边惊艳的符号。有啊有，有啊有，有都打不都有。那不就乌合波波肺腑死情，乐有五颗做个泥，将于弄当黑派这个心情。繁花似锦，乐有虹口中国年。繁花似锦，乐有虹口中国年。龙年吉祥，来接红吃小吃就地好吃吧。虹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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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虹口不一样，虹口不一样。阿哥，过年了。